树林社区大学在树林亭七活动中心一楼成立银发族俱乐部，由树林区长林耀昶、空中大学兼任秘书王义荣主持，新北市社会局地方民意代表都派员前来参加揭牌仪式。树林社区大学银发族俱乐部是树林区内第十座银发健康促进据点，将结合乐龄教育，让长辈老得更快乐。那这一次的银发族俱乐部成立，我们也希望结合社大，能够在这一个地方哦，它有一些课程，也可以来这边跟长辈做一个互动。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方式哦，更可以吸引我们的长辈到我们这边来。这样的一个平台是期待说，能够让更多的长者喜欢来使用，来才能够真正达到它那个效益性，也就是让我们更多的长辈健康又快乐。树林社大由空中大学承办，未来银发族俱乐部每周办理共餐三次，不仅联络社区感情，也关怀社区长者。空中大学在成人与乐龄教育上都非常有经验，成立银发族俱乐部不仅是将教育理论与实务相结合，也能让乐龄学习带进社区。空中大学对承办树林社大，然后经营这种银发的俱乐部的据点，或者是未来要推广乐龄跟银发这一块，我们空大有相当的一个目标跟经验。现在只有二四五会有共餐，我们未来希望如果人力组的话，希望说每一天一到五都能够有共餐的这种服务，那提供老人出来好走一走，有一些交流的平台。除了这个来休闲以外，还会学习到一些啊一些有价值的事情，比如说一些理论啦、一些这个实用啦、这个我们都会加注进去。树林社区大学银发俱乐部的成立，不仅让长者可以共餐聊天，也能结合在地社区大学所开设的课程，让长者可以学习新知，真的能活到老学到老，是每个家的一个宝。中嘉新闻吴佩珊树林报道。